Hello， 大家好，欢迎观看旋律微网视频。这一期视频要和大家分享的是使用剪映的关键帧功能来制作出人物若隐若现的情感片。好了，话不多说，我们马上开始。首先打开剪映 APP， 点击加号开始创作。先选择一段背景素材，点击添加，接着点击画中画，新增画中画，选择一张照片，点击添加。先把照片的时长拉长到与背景视频的时长一致，然后在预览窗口中把人物缩小，把它的位置移动到左下角。先点击工具栏中的复制，复制一个图片层，把它拉下来，然后再往左边拖动，对齐第一张照片，点亮它。先在开头位置给它添加一个关键帧点，点击菱形加号，然后把播放指针移动到6秒的位置，再点击菱形加号添加关键帧点。在这个位置上把人物的位置移动到右边，同时把它放大。接着把播放指针移动到3秒的位置，在这个位置上点击菱形加号，接着把播放指针移动到第一个关键帧点，点击工具栏中的混合模式，把它的不透明度调为0，点击对号。接着把播放指针移动到第3个关键帧点，同样的点击混合模式，把它的不透明度调为0，点击对号。接下来点击工具栏中的复制，复制一个图片层，然后把它拉下来，往左边拖动，把播放指针移动到2秒的位置，把刚刚复制的图片层开头位置对齐播放指针当前的位置，按照这样的方法点亮视频，再复制一个，往下面拖动，往左边拖动，这个图片层对齐4秒的位置，再来复制，拖下来，往左边拖动，这个对齐6秒的位置，继续复制，拉下来，往左边拖动，对齐8秒的位置。到这里我们先点击后退，然后给这个视频添加一个背景音乐，点击音频，点击音乐，在这里面选择一首适合的背景音乐，点击使用，然后我们把所有素材的时长调整一下，把播放指针移动到9秒的位置。先点亮音频，点击分割，把后面的删除掉，点击后退，点击画中画，把每一个图片层在9秒的位置把它分割，然后把后面的删除掉。到这里整个视频就制作完成了，点击播放预览一下最终的效果。好了，以上就是本视频的全部内容。如果觉得视频对你有所帮助的话，请帮忙点赞、转发、评论、收藏加关注，谢谢。我们下期见，拜拜。